第25届流行音乐金曲奖拜六陆爱举行颁奖典礼的，天时礼拜今日起是爱为大家来首届今年因为嘅优秀客家音乐作品。今日我先来看到是杨志文带领嘅三九台后生乐团，因为去年代推出的第二张客语专辑《杨头下》，同传统嘅客家山歌重新来编曲来演出，更一别西方音乐嘅风格，而问大家有传统又有创新嘅客家山歌，也种专辑也入围嘅最佳客语专辑奖。用长号、贝斯、吉他也都西方的乐器，含有打鼓的三九台后生乐团，老民谣曲风角度起19歌，用民歌强快的弹唱方式，听起来同一般传统的19歌全无共样，既有传统也有创新。一般人说的传统歌谣也是用传统的方式弹奏的啦哈，所以我哋喺编曲方面啊，就用很多心哈，希望讲虽然用一个一般歌无机会听到嘅一个配乐，但是呢，听起来就唔会少脱我哋原来客家歌谣应该有嘅一个韵味啦哈。山歌都係老人家張會唱、張好唱，也被三九台後生樂團的主唱林永琪以用自家的方式重新演唱傳統的客家山歌。傳統的山歌一方面，佢係旋律唱起來，應講係天上大呢嗰度，真係當困難嘅。你冇唱流行歌曲，你想用伴唱，先用伴唱，因為配合佢倆歌詞嘅聲韻、佢旋律嘅倆氣氛等等嘅，所以唱起來對我嚟講係一個動態挑戰。主流啲鹽條下一種專輯當中嘅歌曲，保留為傳統客家山歌嘅歌詞旋律，用樂團本地同自然嘅搖滾表演方式，希望改變大家對客家山歌嘅印象。大家講到客家，都一定會講到山歌嘛。雖然嚟講，但是呢度後生人就冇馬上去彈傳統嘅民謠嚇，或者講山歌。希望講用一種專輯嚇。佢本後生人願意來接觸傳統嘅歌謠。鹽條下係三九台後生樂團第二張客語專輯，係樂團成立到今當中有一件作品，老客家山歌重新演唱，唱出嚟同傳統歌謠全無共樣嘅韻味，希望有更加多嘅後生人來接觸傳統歌謠。後生人係好彈好唱，客家山歌將會世世代代傳唱下去。客家新聞林建耀、吳思怡台北報道。